来，我跟各位说一下，就是说有时候我们那个我们假设去便利商店哈 ，Seven， 然后呢，我假设是用接口支付，假设我是用接口支付在支付，然后它的支付是不是要显示付款码，然后让店员扫？扫完你又跟他讲说，哎，我的发票要记在那个什么，要记在行动载具。哇，行动载具你要开始那边切，哎，赶快切一下，我的行动载具在哪里？好，发票，然后再去点手机发票，哇，很麻烦，对不对？这样切来切去，你怕后面的人等太久了。当然几种做法，你可以到网站当中，到那个网站当中哈，它可以去等于说列印你的手机条码。列印出来之后，你可以把手机条码裁下来，因为是纸张嘛，你就把它裁下来，比如说粘在你的皮套上面，粘在你的皮套上面。那事实上你消费完，你就直接皮套那个条码打开来让它扫，你就不用急着去切这个 app， 了解吗？啊，你就不用急着切 app。但是呢，我说 Android 有一个好处来，但是 Android 版的发票加有一个小坏处，先讲一下好了。扫描发票里面只能扫描，没有可以键盘打的，哦，这是它的坏处，它没有开发可以键盘打的，哦，我看一下还有没有其他地方没有，哦，它没有，所以有点麻烦。好，那但是呢 ，Android 版的有个好处，假设呢你也可以不要把这个条码列印出来，那你也可以很快的不要还在启动 app， 怎么弄呢？好，我说到时候不要启动 app 哦，那我要怎么用呢？我先找一个空位，好，假设这里有一个空位，我按久一点，拇指就是我只要指头再来一次哦，指头在空白的地方按久一点，然后你有没有看到小工具？有的人是 widget， 它是写英文的 widget。widget widget， 好，那我这里是小工具，小工具我就去点这个小工具，然后小工具之后点起来，你就看到这种方形的，好，方形的我就开始找这个名字里面发票夹在哪里。一般来讲哈，你用其他的发票的 app 也都有小工具，我找到那个发票夹的小工具在哪里哈？等我一下，好，来，有没有看到？像我的发票夹工具在这里了。然后接下来我要怎么做呢？我就去按着发票夹，按着拖到我要的位置，它就在桌面上了。所以今天我举个例子，假设我用接口支付，付完了之后，或者是他看你那个什么，就是你今天要给他扫条码，很简单，赶快按 Home， 然后滑几页，条码就可以给他扫了，可以吗？这就是 Android 它特有的小工具，嘿嘿，所以这个是那个 Android 我觉得不错的地方哈。我再讲一下 Android 怎么，你的 Android 如果有下载这种发票夹，或者是其他的统一发票的那种 app， 那种对讲的 app， 好，都可以用。今天只是我用发票夹来做示范而已。好，那但是呢，我说它这个东西叫小工具，怎么出来的呢？按久一点，然后小工具。然后接下来，你看，其实有很多 app 都有小工具，像有习惯用 Evernote 做笔记的人，他这边也有小工具可以拉出来。好，Gmail 信箱也有，或者很多都有小工具的，是可以拉出来用。好，那我说呢，像那个气象的也有啊，你看气候的温度的这种。有一个区块，你可以把它拉出来，小工具很好用哈。然后呢，另外呢，我说针对发票夹，我找到发票夹，就按着它，然后找到我要的地方放上去就好。找到我要的地方放上去，然后我不要我就按取消。好，那所以这样子我就不用去印出纸张的条码了，我直接我就说，假设是行动支付先支付。支付完之后，他要把你记在那个发票里头，你赶快切到 Home， 滑几页，就在你的桌面上有这个小工具，就可以直接让人家扫了。OK， 好，这样就很方便。但是 Apple 的话，就请你要条码
你要不就手操作快一点，好不好？手操作来切到那个 app， 然后呈现那个条码给他看。那要不你就是把它印出来，好，印出来裁好这个条码，然后放那个你手机如果没有那个什么，像我有这个透明护背的啊，这个它也不是护，透明的皮套，不是也不是皮套，好，反正呢你就可以把它夹在这中间，然后让这个便利商店直接扫，就翻过来。当你行动支付完，或者是我们的 Google Pay、Apple Pay 付完了之后，翻面给它扫条码也可以，好不好？都是一种方式。好，所以各位 enjoy 的可以尝试一下，你的小工具可不可以叫得出来？